出完手术哈办好噻，办好啊，花几多钱呢？办完过后让我2000多。有点贵耶。那比没事的事，你的生呢，你钱花了值得噻，没得放心噻。没得办法哈。叫你这不来，你这要来，你2000多块钱也买得住，又买不起的。那真是的，像懒睡的一样，来检查还放心些噻。是的啊，你店头从来没检查过，你检查过没？心点踏实点噻，是不是？走噻，回去噻。回去噻，你没车子，这个坐车回去。坐班车，我去看我车子买的情况着。去看车子噻，前面的修噻。好，走。车子搞定了再回哈。一边我跟修车的师傅也交代清楚的，放心子就完，跟到剪头就行了。你走不动车的，我这哈不动没？不动总是要修好为止是吧？修不好我也不愿意，对不对？那回去啊爸。我就回去噻，回去再走上去7万元。他还去打车呢，回去再讲吧。那黄角以外的。我的招牌都没起呢，是吧？把东西放表姐那儿，等给别吃了饭再回去哈。可以。好啊，还有车子证。我要买菜米，吃完饭还去买菜米。我菜有车子证的哈。马一小顺，香港火锅肉，再炒红鱼菜。好，可以，够啊，3个人买。你这搞粤菜咱不钱，关键是要等着我的。吃饱了没？还得溜气，知道吧？起不劲。那我3样够气的。俺起2口是够气没？我够走，你不要自个花钱。是的呀。昨晚半夜是考试没睡着，他俩。昨儿是有点够，今儿好吧？你这不去我一个多起点。去不了打包吧？记住，你们去把钱给了咱。哎，有几个钱是哪给的？不是我给的。你还没钱？不是我去的。那么他总是说那个他总搞微堂啊，保姆室总跟我搞这。哦。买2根排骨，晚上炖点8钱。可以啊，你看搞么子炖？这种藕炖没焖好没？藕也可以，我这也大尝一下的。是的啊，你这部分起海带，你这炖的海带都还不起。萝卜也不行。我晓得你这不起的些了。2个1万哈。多得很。买好啊。买好。买排骨。来。200。哎。走噻，回去噻。你先拿大肉。不是看人家刷的蛮干净。是的，蛮好用。看慢点啊，姐。我是好大个臭味儿啊！你那份儿炖的筒子管炖海带，你两天得17000没起臭啊，还没稀呢。我是说嘛，你大个臭味儿的。多糟蹋了哈。糟蹋了。那再少炖点儿再没炖多碗。晓得，你看的，你回来我都闻到臭没？你看。倒它。哎，哪个人弄还是哪儿人？瓤子瓤好没？要你弄的。晚上帮我炒几个菜呀，炒多也没了啊。粤菜可以，你不在外头吃的糖都想到哪儿去啊？那个糖是你的，多喝点糖。啊。是的，你咱吃我的耽误的啊，你多喝点，我的到时候有大我强子又喝不成的。好。碟子给你炖的呢。多起点的。就让我自个来。来，好。